别哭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如果真是可笑！我竟然被未来的自己把自己从自己家赶出来。如果需要明天交换。 有你的世界，就算让我放弃一切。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没事，有你在，我就不委屈。你别担心，我已经找到证据了，能够证明你的清白。真的吗？你找到什么证据了？ 前天晚上，我是从别墅侧面翻进去的，邻居家的监控正好录下来虽然这个视频录像很模糊，但是也能看清是我，而且还我手里提着的饭盒，这跟吴爱文视频中拍到的饭盒是同一个。现在证据链非常完整了，足以证明照片中的人是我，不是江胜豪。<laughs> 太好了。不过，那个房子的业主。 这几天恰好不在家，三天之后才能拿到视频录像，所以这三天还是要让你委屈一下，去承受那些脏水和网络暴力。没事儿，我又不是第一次受网络暴力了，都习惯了。而且，只要有你在我身边，别的什么都不重要。 大家好，这里是陈佳兰和何正玉的 vlog。我们现在在四个月前的你家。嗯，严格意义上来说，这不是我家，但是我对这里的每一个角落都非常的了解。我带大家参观一下，看一下我们这里的夜景。哎，还有个摩天轮呢。嗯、是不是很好看？嗯 瞄准这个红点啊！没关系，再来一个。不、哦，快看！再来一个。这只手放松，右脚，重心在右脚。 两只,两只眼睛都睁开，两只眼睛都睁开，我怎么瞄啊？一，哎，三，二三走，没关系，还有一次机会。来，一，二，三，走。呃，其实我，我，我家里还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玩的项目。 试试这个、啊。对啊，走。你来，来帮你弄。啊，好久没玩了。啊，你回来了，今天谢谢你。我现在只想好好洗个澡，忘掉所有的不愉快。还有。 今天晚上你睡在沙发，我知道你这个人有洁癖，不喜欢床上有别人的味道。 你昨天晚上在哪儿？跟佳兰在一起吗？昨天晚上你是不是在江胜豪家里、啊？你去看一下今天的热点新闻就明白了。二零二二年的现在，接吻照事件已经澄清了，没有第三者的存在，没有江胜豪的出轨，但他们还是离婚了。虽然过程有改变，但结果却是一样。 究竟是为什么呢？难道未来真的无法改变？